半年前，我们广州白云器的粉丝就找到我说，他想要一个精品一点的紫光坛。等有好料的时候跟他说，了解紫光坛的人都知道，出材率均有10%到15%，基本上宽有30公分都是99%空心。今天这个宽度有35公分，没什么瑕疵，而且满是切眼的纹理。这粉丝一眼就相中了，不计百里从广州来到中山工厂现场来打量以及做工，最后决定在左上角雕刻一只貔貅和金钱元宝，右下角做一个放浮的浮尘，其他尽量简约，保留边皮。接下来看一下茶盘制作过程。